古诗。山居秋暝，王维。空山新雨后，天气晚来秋。明月松间照，清泉石上流。竹喧归浣女，莲动下渔舟。随意春芳歇，王孙自可留。这首诗写出了清新、幽静、恬淡、优美的山中秋季的黄昏美景，全诗动静结合，相辅相成，相得益彰。前四句写秋山晚景之幽静，五六句写浣女渔舟之喧哗，于诗情画意之中寄托着诗人高洁的情怀和对理想境界的追求。一阵新雨过后，青山翠谷越发显得幽静，夜幕降临，凉风习习，更令人感到秋意浓厚。明亮的月光照映着松林，泉水从石上潺潺流过，竹林中传来阵阵欢声笑语，原来是洗衣少女们归来，莲叶浮动，那是顺流而下的渔舟。尽管那春天的芬芳早已逝去，我陶醉在这美妙的秋色中，依然向往长流。